老板，你觉得我们第一步要看什么呢？买车第一步要看什么？买车第一步呢，就要看你喜不喜欢。第二步的话呢，就看这个车行这个车行是不是正规的车行有没有规模是正规做生意，还是说小打小闹骗人成本很低那有哪些可以看到这个车行是不是正规的呢？你起码比较大型有个7、80部车以上的工作人员比较多的像这种的话呢，骗人的成本很高，一般的话他不会走这条路。所以就是70部以下的都不要去是吗？也不是这么说，我们说非得要去比较的话，对不对？肯定大车行它头就比较大，对不对？他就不愿意呢去欺骗客户，去冒这个风险。小车行对不对？10几20部车，我们不是说所有的像这种的话呢，他得罪客户或者他把自己的品牌做砸了，把自己的声誉做砸了，他重新换个地方重新再搞个公司，他的成本就比较低。第三个呢，你再告诉我个小道消息呗。第三个第三个呢，还是呢要买个呢，就是这个车行愿意呢提供售后保障的，打比方发动机、变速箱可以保我多久，对吧？可以提供多少天的无理由退货，这种售后的话，我觉得也是要考虑在范围之内。OK， 行，谢谢老板，拜拜。